这是历史上最小的一座皇宫。据史料记载，明末清初，因清军大举入关，明朝最后一位皇帝永历帝被迫逃往贵州安龙，在安龙千户所属衙门的基础上改造扩建，作为临时朝廷，当地人称安龙皇宫。此后4年，这里成为南明政权中心，抗击清军。虽说规模不大，却也威武庄严，也是整个贵州境内唯一的一座皇家宫殿。现如今成为了贵州省第2座县级综合性地方历史博物馆。